第一题是高端疫苗预期交货，但疾管署未依约扣罚2%的违约金，为何等到审计部查核才扣罚高端？第二题是依照扣罚金额推算，一剂高端疫苗要价1028元，请问为何比当时传出的811元还要贵呢？然后第三题是联雅药厂未能如期交货，已经拨付的契约价金7.5亿是否需要缴回？然后第四题是高端疫苗，因为是陈前部长任内的事务，现在高端遇到难题，会跟陈前部长沟通讨论吗？好，那我们就一题一题回答。关于高端疫苗预期交货这个部分，审计部是在今年1月的时候，那给我们提出的意见。那在我们在3月24号的时候，那已经有依照规定去计罚。那为什么会在3月才做？最主要是3月之后是他们最后一次的这个交货跟验收。那在那个时候把这个货都交了，我们再去统计。那他有所谓的违约的部分再去计罚。我想这个并不是因为说审计部来这个查账，那我们才去做计罚，而是我们有我们自己的这个相关的这个作业的程序。那第二个部分是，你说推算依照扣罚金推算一剂高端疫药价1028元，我想这个完全是错误的推算。那这个数字我觉得，这个差蛮多的，这个是错误的推算。那因为这个推算基础可能不对，我不知道他怎么算的，所以我想说这个是错误的。那至于说实际的价格，我们因为有商业合约的关系要保密，那所以暂时在这边也没有办法再公布。那再来就是关于联雅药厂，那他的这个契约的这个所谓的 7.5 亿，那当然会扣除一些他我们认可的他已经花费的费用之后，那他剩下的这些费用，那我们会请他们这个缴回，目前正在进行这个请他们缴回的这个相关的作业。那高端遇到难题会跟前部长沟通讨论吗？不会，我想因为陈前部长已经这个离开指挥中心了，我们就不会就这些业务去跟他讨论。